传上去的这个网页，这个 app 的话啊，它有几个地方没有了，是上面这个名称没办法放上去，然后叙述也没办法放上去，在这个小说图也没办法放上去，哎，所以今天的话，我希望哦能够让这个 app 更完整，也就是说不要说出现的名称哦那怪怪的，那要怎么做？其实哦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的话可能要注意几个地方哈，第一个一定要有一个档案叫 config 点 xml。第二的话呢，一定要这个小 icon，这个，那这个 icon 的大小大概就是72×72的那个像素啊，72×72，大概是这么大。那你把它放到这里，它就会显示正确。也就是如果你安装到你手机上哦，那你的那个手机上面哦会出现的那个图示哦，就会是这一张图，有没有啊？以后当然，甚至你如果假设你的 app，你希望让它显示成什么，它就可以。你自己可以做一张图，而且不会很复杂哦。那只是说怎么做了哦，我们来试一下。那当然这个是做完的，我把它删掉，我们重来一遍哦。删掉它很简单嘛，点击这个哦，点击这一个，然后 source，不跟这样，点击这个之后，然后按 settings 了哈，settings 里面就有一个删除掉，你就可以重传了。重传记得哦，delete 掉之后一定要重新整理。好，那我把它。变成那之前哦，原来旧的那个，我主要是放了两个东西进来。第一个的话，一定要这个 config.xml，就我刚刚讲的，你一定要把它下载，然后丢到这里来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还有这个里面有一个叫206app.png，我先把这两个先搬出来了。假如说我们原来是没有这两个嘛，我先把它搬出来，然后呢，我把它重新再压缩。之前的，如果没有放的话了哈，应该还有印象嘛，长得哈就没有办法像刚刚这样子。如果我把那两个搬出来的话，那我把它重传，你会发现哦，就会少了很多东西。它就会第一个哈，它这个名称没有；第二个，它的 description，它的叙述没有；第三个呢，它的图没有，就是哈三个没有。那这三个没有的话，看起来其实这 app 就感觉。好像怪怪的哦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哦，如果你今天希望哦，把这三个通通放上去的话，那这地方该怎么做？那第一个啦，相关文字叙述哦，就是在 config.xml 了，就是 config 就设定嘛，设定档，然后它的格式就用 XML。那第二个的话就一张图哦，所以如果记得哦，这两个都要正确哦，你传上去哦，才不会失败哦。也就如果你其中有一个是不正确的话，那你传上去就会失败哦，这个还蛮容易失败的哦，所以跟各位讲一下这个细节哦，看起来好像没什么，但是要试很多遍才成功哦。OK 哦，只要有个地方没做对的话，这地方要怎么做哦？我们再来看一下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第一个哦，这个是原来的状态，好，那如果我要变更的话，该怎么变？首先的话，第一个我先把这个一样哦，把它 delete 掉了，我重新再一次 delete 掉，OK 哈，把它恢复成原来状态啊，重新整理一下。那如何做呢？首先第一个，我们原来的那个206 app 里面哈，没有 config.xml 这个档，所以请你哈把它什么样下载下来哈，丢到这里来。所以一先把这个复制进来，OK 哈。那第二个的话，请你按右键哦，可以编辑。编辑的话，你可以看到了，其实里面哦，就是一些相关设定，一般需要动到的哦，就只有这个 name 啦。所以以后哦，你的 app 名称不叫206 app，你就把这个名称改动就可以了。第二个的话呢，里面的这个 app 到底它的主要作用是什么？OK，你可以把这个 description 哦，把名称里面内容稍微叙述一下哦。所以哦，你们请各位待会做个变化题。哦，那变化题反正就是第一个，把摄影换成另外一个商品，也许你喜欢什么，你换一下，OK 哈，不用太复杂，反正就几个项目，类似模拟一下。第二个的话呢，请你把这个名称变更啦，比如说你喜欢手机好了，那你就把这个地方名称就是手机介绍 App，OK，然后呢叙述的话呢，介绍各品牌的手机特色有没有？比如说Sony 主打什么，主打摄影。啊，或者是说可能是小米主打什么，主打它的一个那个物联网，OK 好，然后呢，可能 Apple 它主打是它的什么镜头，诸如此类的，那你可以把它稍微叙述啊，不用太复杂，
反正你就量力而为就可以。我主要是希望你们可以做个变化，换个题材，哎，是不是也可以做出你要的结果？啊，至于就是说底下哈，你的这个是网站，author 的作者的网站，作者网站在这里。那我是把我部落格连接放了啊，当然如果你自己没有网站的话，没关系，你就可以借用我的，没关系，不改这也没关系。还有你的 email 信箱，哦，啊，email 信箱就不要用我的，不然到时候如果它连接会连接到我这边，哦，会变写信的话是写给我，好，那其他底下这边都不用动，那可能会需要动的地方哈，哦，还有个地方哦，什么呢？icon 的 icon 就是那个小说图的 src，OK，好，哦，那它的名称叫206APP。副档名的话是png，底下这个也是一样，有没有？好，哦，这小也是小说图的那个档名在这里，所以其实有两个啊，其实可以做用同一个就可以了。所以基本上哈，哦，有几个可以改，这个是第一个，一可以改名称，二可以改叙述，那这两个不改没关系。再来这个三是小说图，这三个呢哈，哦，要修改，好，哦，啊。我们这边当然，如果你206这个其实用预设就可以了哈。那只是说呢，这个图如果不存在的话哦，假如说你即便哦，像我现在这个 config 放进来，但是没有图的话哦，我把它再传一次给各位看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没有放那一张图哈，那我就再把它压缩成 ZIP，上传的话哦，你会发现哦，一样可以传上去哦，但是呢，你会发现哦，哎，有了有没有？有叙述。诶，有名称的，然后也有叙述了，但是没有图示，所以哦，没有图示的话呢，你把它 ready 哦 to build，把它 build 成一个 APK 档的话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它会产生一些错误发生哦，诶，哦，有没有？它可以 build 了，可是问题哦，你会发现哦，这边会产生一个问题，就是呢，你的小绿人哦，才是红色，红色表示什么呢？表示它没办法帮你产生，为什么呢？主要原因是因为你少这张图，所以哦，等于是说你等一下哈，一定要有产生这两张图，如果这两张图其中一个没有的话，很抱歉，你也做不出来。OK 哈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哈，那我们要怎么样产生那一张图哦？关键的地方来了，其实哈，比较简单的做法了哈，就是像这一张小说图哦，怎么产生的？那我在想说，诶，我。当然，第一个我需要用到那个像什么一些就是软体，所谓软体就是要边修那个影像的啦。不过影像的话，当然第一首选是用 Photoshop，不过因为 Photoshop 说真的太麻烦了，说 Photoshop 你要安装，所以啊杀鸡不用牛刀了哈，你可以用一个最简单的什么呢？在电脑里面一定有的，叫什么？小画家。其实哦，如果以后你实在找不到任何软体的话啦。不然的话，你就用小画家嘛。小画家至少哈，点击开来，哎，它就是一个编辑器的。那第二步的话呢，哈，你可以再把我们的那个什么呢？我们的网站里面，哈，这个网站里面哦，我们找一张图来当成我们要的这个 logo 好了。那找哪一个比较 OK？我就找这一张好了。那你也可以找别张了啊。这个怎么把它拿来编辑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小画家打开了嘛，把它拖拉放在小画家里面。OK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小画家就出现了。OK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请特别注意哦，尽量把这一张图啊，先把它调整成正方形，好，因为你会发现现在是这个矩形嘛，不是正，所以我把它稍微调一下，也许调这边好了，大概比较接近正啊，不是，Ctrl Z，好，复制，选取的话在这里，选取它，然后呢，选一个大小，选这边大小，大概选个比较正方形哦。啊，如果你实在没办法选到完全正方形，没有接近正方形就好了，好，这个范围，然后把它裁剪一下，选取，检查一下，好，大概接近正方形之后，再来就调整大小。所以哦，大概几个步骤：一，开启小画家；二，把图放过来；三，选取它，然后剪裁，比较接近正方形就好了。再来就调整大小，好，那调整大小呢？记得呢，调整的。这个大小哈，特别注意哦，请你依照什么呢？像素来调整。因为哈，如果你今天呢，假如用百分比，不知道说，因为我要像素是72乘72啦，宽72，高也是72，
所以如果像百分比，我根本不知道到底多少像，所以我就什么先点到像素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哦，好像，还是宽比较宽一点点，有没有？高好像比较少，它没办法正方形。不过没关系，请你把维持大小比例哈、哦，把它点掉。不然如果你这边改72的话，有没有？它下面变成59啊。如果你下面改72的话，上面变86，那你永远没办法改成一样的宽跟高的。所以你把维持这个外观比例打勾取消，然后再两个都72了。但可能会被压缩一点点，不过压缩一点没有关系。所以我刚刚讲，尽量把它先裁剪成比较正方，这样比较变，比较不会变形。那、啊、最好是刚刚好了哈。啊，如果没办法，没有关系了哈。反正我们像素一定就是什么，一定就是要72×72了。OK， 那维持宽高比打勾取消，这样基本上就会产生我们的图档。另外的话呢，它的副档名一定要是 PNG 哦。啊，当然呢，如果你不要用小画家的话，你用那个 Photoshop 也可以啦。不过 Photoshop 简直是杀鸡用牛刀，不需要啦。因为说真的，光要把 Photoshop 这软体找到哦，不见得没所有电脑都有。所以倒不如啊，如果简单的事情呢、啊，我们先用小画家完成。好，所以哦，特别注意哦，这张图一定要是72×72个像素，按个确定。好，就这么大哦。OK， 那再来，请你把它另存新档。因为呢，它的图档原来是 PNG， 可是呢，我们刚刚的那个config 点 XML 里面是要刚刚是 JPG 哦，它要的是 PNG， 所以另存新档的话呢，请你把它改成 PNG， 而且呢，它的档名哦，档名就是要按照那个我们刚刚这个 XML 这边嘛，这个 config 点 XML 里面的名称叫什么？ 206.png。哦，啊，当然将来了，如果你那个档名哦取的是不一样的话，没关系，你可以变更这里就好了。OK 哈、哦，那我们取这边跟这边一模一样哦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取名称叫206点，哎不，跟上206 APP， 啊副档名就不用打了，因为它这边就是存档类型就点 PNG 自己会加上去。那存在哪里呢？记得哈、哦，就存在那个206 APP 里面哦，这个旁边就好了。因为我们没有再增加一层目录，所以直接储存，存在206 APP 里面存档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大功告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所以最后的话呢，你会增加两个档案啊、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一个是 config 点 XML， 一个是206点 APP 点 PNG 啊、哦，这两个一定要有，差一个都不行哦。哦，这其实看起来也没什么，但是就是。一小小的地方错误都不 OK， 哦，所以像之前有同学一直复试很多次啊，可能就不是漏这个动作，不能漏那个动作哈、哦，反正呢很多细节了哈。好，那完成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地方哈、哦、再重新压缩，所以我把这个档压缩档删掉，重新再压缩一次，然后呢重新再把这个给删掉，所以。删掉就很简单 ，settings， 然后把它 delete 掉完之后的话，重新再整理，重新整理就可以重新 upload 了。OK， 它其实还可以反复让你 upload 哈、哦，让你重新上啊，这个开启。这时候的话呢，如果你看到是有图有文字，那恭喜你，应该是 OK 了哈、哦。然后 ready to build， 这样的话呢哈，你就可以怎么样把它产生。一个那个什么呢？哎，有没有发现小绿人哦？有没有？特别注意啊！如果是红色的话呢，跟各位讲哦，反正你一定是有错误的。OK， 你只要没有错误的话，那一定会看到是，应该是蓝色的吧？看起来哦，有点像蓝又蓝又绿的。OK 哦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你用手机哈、哦，把这个 QR code 哦扫描的话，那理论上哈、哦。它装在你的手机上面的哈，那个图示呢，就是会是这个 icon 哦，啊，其实还蛮好玩的哈，我觉得装起来其实感觉还蛮，也不，哦，其实还蛮有那个 feel 的啦，因为自己做出来的哦，感觉哎，蛮特别的哈，比如说我这个地方，我把它安装起来哈。那装在手机上面看到的，哎，就是这个 icon，OK 哈、哦，
所以呢，这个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再试试看好了哈。好了，画面呢再还给各位哈，来确认一下哈 ，OK。